来到新一期的 vlog， 这一期我们要去九寨沟，然后成都部分直接放在下集了。经过3个小时，我终于来到了成都。又一次来了成都，我们这是第一天晚上住的是全季的酒店，然后双床房，还有一个茶桌。喝茶的东西 and 冰箱，然后这里还能看到很吵的街景。成都这几天天气真的非常差，他们冬天雾霾非常的严重。然后洗手台就是直接在门口，其实有一点窄，让我来看一下浴室是 OK， 然后是这样子的。刚刚吃了对面的一家立山食堂，之前种草了很久，但是今天实际吃完发现，其实好像味道很一般。我现在要去洗头。每次来成都都会来的玉林街，晚上的时候没有什么人，而且很多店关得很早，但是现在看起来是灯火通明的样子。去九寨沟的方式呢，现在已经非常多元了啊！我们是选择从成都东站去坐动车到黄龙九寨站，然后呢再去打车去到那个九寨沟的景区附近，也可以去坐景区直通车，还蛮方便的，可以看大家的那个习惯来。然后我们去的季节其实算是冬季，就是淡季的时候，这个时候门票也会比较便宜一点，他们会有那个打个折。然后其实最适合去九寨沟的时候还是秋天的时候，是非常漂亮的。当然如果是再冷一点有结冰的时候呢，也是另外一番风景，也很推荐。不过呢最适合的真的就是夏秋季节，夏天也很不错。就是因为我们去的时候会有点显得有点荒芜，就树比较秃，虽然说水是真的一年四季都很美，但是呢我觉得还是想看到植物和水那种交相辉映的感觉会更好一些。然后这个路途真的蛮遥远的，你坐完动车要打车，到了九寨沟以后你进景区其实还是要坐他们的一个景区的那个小班车，所以基本上一路都是花在交通上的时间比较多。到了之后呢，在九寨沟内的那个玩法的话，可以完全听从官方的那个指引，因为他们已经非常非常完善了。我觉得这是我去过一个就是设计的非常完美的一个景点。然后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去徒步走，我觉得也很不错。不过呢就是真的走起来还蛮花时间的，像我们就是其实实际上只玩了大半天的时间，如果想玩得久一点，还是最好能够就是早点起床进去。另外呢就是整个九寨沟它其实形状就是一个 Y 字形，然后有好几个沟，由日泽沟、泽茶洼沟和树正沟3条主沟组成，所以就形成这样子的一个 Y 字形。我们就是订了民宿，就在九寨沟景点的门口，方便我们能够早一点进去开始玩。就是那种喝水的机器，对，有个少，不知道是不是有在那里。咋说呢？就怎么会这么凸啊？这个背后跟画面中的完全不同。虽然有浴缸，但只能说就特别一提，虽然说民宿已经离景点很近了，但是这附近的外卖很少起送的，一定要去现场吃，方便一点。那好离谱哦！我们现在要去九寨沟，但是在去之前发生一件事情，请我朋友来讲述一下。What happened？就是我们早上从房间里面整理行李出来，然后我把我的围巾就塞在我的包包里，然后我们就下来吃饭，对，感觉最多不超过3分钟吧。然后我坐在那边，突然发现我的围巾丢了，对，还去找了一圈，然后我还去找了一圈，而且我不仅去找了一圈，找了2圈，我还回来酒店。对，然后就找不到，都没有。然后我们俩就一直在复盘说这件事情太离谱了。然后他怀疑我就压根没拿围巾，我们就拿没拿的语气里听出来拿没拿围巾这件事情还讨论了很久。他说他完全没看见，但是我很坚定，因为我早上收拾的时候，因为我脑子里当时有想过要不要带它，我觉得可能现在带有点早，就没带。所以我真的印象很深刻。属于小线条，在这个位置。这也不愿意送啊！我们昨天这个外卖他不愿意送，也点不到。对，没有，一开始进去不是可以点吗？但是到最后一步他说他不可以送，对，不可以送。然后呢，最后我们怎么找到围巾的？他是工程。然后我跟他说完这个，我就发现他老是往外看，我就说他在看什么？他说他就是想看看地上有没有围巾。对。然后后来
就出门了。在那个椅子上放着他围巾，然后旁边还有别人的围巾和几个手套。然后我们过去之后，那个人就过来准备已经要走了，就差那么一羞羞，他的围巾就要被这个人带走了。然后我当时就拿着我的围巾就说，这是我丢的，我就说thank you，我就走了。而且他指的时候方向是后面，我觉得他应该是在你中半段的时候捡到的，因为他指了指后边那个方向，不是在店门口。太好笑了。然后中途还有阿姨。正在我激情讲述我的围巾丢失的时候，他非要让我买他手套，我想说什么鬼？我当时还以为他捡到了围巾要给我的，他只想卖给你另外一个帽子和手套而已。我就想说真的是要死，他怎么不卖我围巾呢？真的，他听不懂我的围巾丢了吗？我也很生气。Anyway， 现在那个围巾失而复得了，太好笑了，现在好肿啊！我就需要一杯咖啡。你已经错过了哦，对，忘记买了。你错过瑞幸咖啡了，还有星巴克都没买成。来看一下前面这个山崖，这个其实挺好看的。是，其实可以这一块都很好看。等我进去里面应该会更好看。走了很久，终于到了检票口。好累哦，我已经不动了，感觉已经走不动了，有点高反的感觉。是，就是高反感觉还是会有一点。进了景区之后呢，我们就要坐景区的公交车到达其中一条沟开始参观。这个车要坐蛮久的。湖、瀑、滩、溪、雪峰、森林、藏族风情于一体，极具原始美、自然美、娇小可人的高山芦苇丛生。尽量在早上8点开园的时候就入园。整体来说，景区的大巴还蛮方便的，就是像公交车一样，你可以自己选择要坐哪一班，然后玩完一条沟可以再回到那个落日港中心去休息吃饭。它的景区里面的那个餐饮也还蛮多的，就是不用担心说吃不到饭。我感觉一路上看了很多个不同的类型。前面的话，你就到达这一条沟的最高点长海了。待会呢，当下车之后，右手方就是长海。太美了，长海是吧？对，最高的那个。我们最开始先到的地方其实就是长海，它是整个景区海拔最高、面积最大的一个海子，然后可以眺望到雪山交映。就在这里的时候，你会觉得好像仿佛在瑞士啊这类的那种地方，因为就是有山景和湖景，非常的美丽。对啊，就刚刚他们下去的地方。哎呀，近看这里好多好多，近看怎么是个树皮啊？哦，它是裂开的树皮，我刚还以为很丑哎，我还以为是油呢，像牛皮膏呀，干掉下来的。近看应该是这样的。Yes。这哪有那么金发？因为这里是藏族的那些。现在在什么地方？我们在长海嘛，长什么海忘了？哦，就是长海。我们现在在那个九寨沟最顶上的这个左侧最顶的这个长海，对，超级好看。前面感受一下，然后在这里猛拍照，一不小心拍到了11点多，还是要早点出门的，不然会玩不完的。然后这里全部都是拍照的人，好美这里，我360度。我们要准备去下一个地方，不然来不及。对，现在我们要走路去五彩池，好累啊！绿化还是很多的，毕竟是自然保护区。So many people。来到了五彩池吧。还有包括像是五彩池，这里虽然很小呢，但是也非常的漂亮。五彩池呢，是因为在光照、还有湖底的沉积物、还有植被的共同作用下，池水会呈现出多彩斑斓的颜色，然后宛如一块彩色玛瑙，所以它叫五彩。五彩池是九寨沟湖泊当中体量最小，但是色彩最绚丽的一个。还挺可爱的，是好多逛的地方呀。还有啊，这是卖那些银饰的地方。吓不吓人？但好像还挺便宜的，我记得。啊，这是真的吗？应该是真的吧。快放下他的脚！我觉得我家狗会啃呢。我记得我爸当时就在这里给我买了那些佩戴的挂的玉佩还是什么鬼的。哎，还有那种梳子，这个梳子好像说很好。牦牛梳，太贵了吧？牦牛真的写了牦牛牛。牦牛梳，但很好用。笑死我！你还有吗？小学的时候了，应该。早就没了吧？这才10块钱，这个小把的。那确实小很多啊。嗯，会薄很多。
你给模样？我也看不懂。不会看，也不知道真假。叫黏黏。很美诶，你看你自己看。我觉得蛮上相的。好看的。还有银饰。中午我们在若壤中心吃了午饭，休息了一会儿之后呢，就继续坐公交车前往另外一条沟去游玩参观。来到了美丽的建筑海，这里比刚才更加的广阔一些。对，就是会发白，因为它这光太亮了。哇，太美了！好，上面还有山，这边还有一点点花。对，这里就流下去的那个。主要是这里真的太好看了，这里。我们现在逛完建筑海，要往熊猫海走了，左右两边全部都是瀑布。Yes， 人好多，然后有一点冷，其实。对。但这个风景还是蛮美的，而且很特别。都是水流。对，我觉得夏天来，如果是夏天来会凉。对，这个季节感觉像。你想想看，应该是秋天最美。秋天最美，多只是绿的。对。秋天这边就是不同颜色。对，所以还是秋天来是最好。层林尽染。Yes。诗性大发。一个成语吧。说什么？在说什么？我们现在走到的地方呢是建筑海，它在九寨沟日折沟的高海拔端。之所以被称为建筑海呢，是因为湖周边的山上大面积生长着建筑。建筑海它的水质非常清澈，在湖底可以看到很多的枯木。由于它的水呢富含碳酸钙，所以这些枯木就慢慢被钙化了，变得洁白如玉，在湖底形成了一层厚的钙化层。这种现象呢，在九寨沟就被称为水下森林。而且这些枯木上面往往又会长出新的水草啊，或是小树，形成一种枯木逢春的奇特的景观。我们从建筑海沿着栈道向熊猫海的方向步行，然后在建筑海的出口地方呢，湖水跨过一道弧形的钙化堤，飞流直下，形成了建筑海的瀑布。好，总而言之，我觉得九寨沟真的非常的漂亮，就是哪怕我们是一个枯水期去的，也很美，真的是那种就是你看完之后会印象深刻，一辈子都很难忘的景点，尤其是那个水的颜色太美了，是很难用语言去形容和表达有多美的一个地方。而且每一处走的位置，它的景色会有一些变换，就包括一些植被的变化。虽然都是水，但还会有一些小小的些微的差别。很自由的徒步，然后拍照也很方便，真的非常推荐这个地方给大家。我们现在到了熊猫海。至于熊猫海为什么叫熊猫海，好像没有特别明确的原因。有的说是因为熊猫喜欢来这里喝水，所以它叫熊猫海。不过呢，熊猫海是我们唯一一个看到湖面有结冰的一个海子。我们现在准备要回去了，因为实在是玩了太久了。2点半了。是的。确实值得早上7点半起床的。如果真的想所有景点都踩到的话，而且没有，我们8点起床的。好的。7点半没起来，只是想象中是7点半起床。这个已经结冰了，这里你看有一个分界线，是那种薄薄的冰。对，一层层的，而且它上面看起来很像有图案。像不像 ？Yes。是不是有些已经化了，所以才会有图案？对。你看它那个颜色的一整栋都是一户人家呢。笑死了。这牛肉干。回去的时候被司机载来他的好朋友这里购买了一些伴手礼走。